是很多年累积出来，好几年累积的，我觉得我知道的。但是能想自己的问题的时候，你才会进步，这是其一。不管这个世界对错，先从自己找，因为我们还没成道嘛，成道就再说，那就渡别人了。但是呢，你没成道以前，不管这个世界任何事发生了，自己起心动念，坦诚怎么也觉得自己心晃动了，那就是你的问题。嗯，先这样子找。另外，尽快的，不管是做错做对，尽快往下放。嗯，这才是第二。还有，永远相信，你放下了贪嗔痴慢疑，你就赢了。谁放得快，谁赢。谁放得快，谁得的多，在这个世界得的大。你要不放，永远在烦恼之中。开始是不愿意放，谁不愿意？你真的是那样做了，我们看不见自己，你看看别人。嗯，如果他真的放下了，他会很快乐的活的，但是他放不下，他就在那受罪。嗯，看不见别人，我们也是一样的。我们有些我们放不下的，别人有别人放不下。嗯，每个人谁放下了那点事，有啥呢？他那些放不下的，在你眼里啥也不值。但你遇到的是，你又放不下，在他眼里又啥也不是。嗯，其实两个都啥也不是。所以你们不放自己受苦去吧，放下了就好。发愿大丈夫行啊，相向过河结流而断，那些东西折腾啥呢？想那么多。Thank you.